好，赶快要瘙痒了，赶快瘙痒；要抓头，赶快抓头。要抓屁股，赶快抓屁股。准备好了没？好了。大风吹，吹什么？吹有头发的人。玛利亚，玛利亚，哎，你的椅子怎么了？仔细跟讲，大风吹，大风吹，还没，等一下。哦，你这个翘口呢哈。大风吹，吹什么？吹有眼睛的人。有眼睛的啊！赶快！我来不理。卡手上慢啊，你爱用卡手较济落，爱坐较紧的。大风吹，吹什么？有穿衣服的人，赶快！有鼻子的人。有鼻子的人。玛利亚啦，玛利亚。大风吹，吹什么？哎，大家。有嘴巴的。有嘴巴的人。不可以坐大腿。哎！茄子哦，哎，有包围啊啦，有啊，包围啦。吹什么？身上有白色的人。白色快点没有。你没有，你干嘛跑了？你有，你有白色。换你啊！没有白色。有，他有。鞋底有，鞋底有。这里有。你输了，来，没有白色哦。大风吹，赶快里面。有啊，你们那有白色啊。吹什么？吹什么？你要吹什么？有鞋子的人。吹有屁股的人。对啊。吹什么？吹有什么？你想这，你要抓什么？变成像房子。有耳朵的人，有有耳朵的人。不要啊？为什么？吹有穿衣服的人。有脚脚的人。大家哎呀，你要讲啊。我给你帮伊。吹什么？给你帮伊啊。好，吹有戴手表的人。不要站！不用站，不用跑。对不对？大风吹，吹什么？戴帽子的人。啊，你有帽子，赶快跑！他没有戴啦，你怎么没跟你啊？要不要帽子？你有帽子。没有戴啊，这个不算啊。应该说有帽子。唔对啊，我来讲呢，打电话。好，换我了啊。对。大风吹，吹什么？吹姓王的人。他明回归了。不要跑，跑什么？他冠夫姓。你不要跑。跑什么？大风吹，什么？有舌头的人。我。啊，无紧，你要走，好，你走。吹什么？吹什么？有穿衣服的人。哦，有穿衣服的人，赶快跑！赶快，你两个交换。我们坐这里。我准备走了，我怎么爱你？走了那个。你要不要走？你喜欢这贵呀？你们这贵呀？你们这贵呀？大风吹，吹什么？哎，一个蓝色的。蓝色好多人哦，哦，大家都有蓝色。吹有皮肤的人。哦，快点，廖子健。谁在鬼？让你去啊！大风吹，吹什么？吹有鼻子的人。讲过了啊。哎，等一下啊。啊，你不要，有一个规则忘记讲了，讲过的不能再讲。
刚才已经有人说过的题目，不能再讲了。那我刚才说皮肤。 A、B 字还没讲过嘛？哎，怎么又换我了？喂，我要想一个比较。先讲就好了。什么没讲过的？大风吹，吹有蛀牙的人，有蛀牙，哎，没人要承认，哎，说谎说谎的，说谎，没人要承认。说谎，我没蛀牙，你来快点拿，嘴巴张开，嘴巴手电张开。筒拿来检查。你在说啥不啦？啊，没有，我弄来这里啊，你那要别的啦。好，都没有，还有，他才吃人狗，所以他应该有蛀牙。哦，那你要跑，他没有，他刚检查没有啦，学校刚检查没。有，你不要诬赖别人厉害啊，对呀。你干嘛诬赖他？好，再来一次，大风吹，吹，穿长裤的人，穿长裤啊！快点跑，快点跑，快点跑，快点跑！不会耶，妹妹来，去我耶！因为你没有换椅子哦，你没换椅子哦，爱个你没有换椅子。啦。啊，蛋呢？